是小龟，我今天要来做早餐。那呢，早餐去早餐店，大家可能都会点什么吐司啊，然后汉堡啊。我不知道大家爱不爱吃那个葱油饼，这是我自己在那个卖场买的，就是葱油饼这样子。那我觉得就是自己在家里做比较方便，因为它就是一片葱油饼之外呢，你就自己在家蛋，然后呢跟 cheese。然后你再选你自己喜欢吃的口味。那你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有去 IKEA 介绍，就是我买德国香肠，所以今天是那个葱抓饼加德国香肠，好不好？接下来做给大家看。那呢，这个呢油呢我先热一下。好，我跟你讲，煎葱抓饼的时候呢，油就是要多一点点，这样子它的那个这个下去的时候呢，就是才会让它这样子慢慢的烹起来，然后火候也要稍微控制，这样才不会太焦。好啦，那个德国香肠我已经先拿去蒸了，那我现在要教大家煎葱油饼，好不好？有没有？它已经开始砰砰起来了，火呢也不要太大，让它慢慢的煎，就先放着，不要理它。然后呢，再来它的蛋呢，先打好。那我的蛋呢，我就因为我自己在家里用，我就会就是买比较好的蛋。你看这个蛋黄有没有非常漂亮？我最喜欢这种橘橘的这种蛋了，这种有没有？来，然后我就先把它打散，然后呢加一点盐会比较好。来，先看一下那个葱油饼，看它旁边蓬起来，其实就已经可以翻面了。你看，是不是很美？都不用动它。把它压碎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始把火用少一点，然后呢，把蛋加入，然后把它盖上去。所以这样等蛋熟就好了。对，让它等蛋熟就可以了。然后等一下就可以加 cheese 啦。然后稍微看它一下，因为我是用最小火。因为它其实底下呢，你把它煎熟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加蛋了。其实自己在家里做这个葱油饼非常的快，而且其实我觉得不耗时间，可能十分钟内它就可以结束了。然后呢，又可以吃到好吃的这个葱油饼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它的反面。没有，它反面。然后呢，我就再加那个 cheese 让它融化。已经用好两个葱油饼了，然后德国香肠也煎好，也蒸好了。然后呢，我就直接放一整只上去。没有，直接放一整只上去。然后呢，如果你喜欢辣的话，一样就放这个墨西哥辣椒，是我们的最爱。看你喜欢吃多少就放多少。好，然后呢，一样，我今天煮的一样，就是昨天的那个肉酱。就是淋在这个上面，
要卷喽。这个地方这样子卷起来，哇，我的在家煮东西就有一个不好的地方，料都会放太多。哇哦！然后呢，卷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切。为什么要就是一整只放的话，放那个德国香肠，这样子切的话呢，就不会那个散掉。来喽，可以看一下，香肠有没有看起来有没有很丰富？好啦，我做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噔噔，看起来还不错哦。很厉害哦！这今天就是我的那个一样，就是这就是就是肉酱，然后加上德国香肠的，然后只是我把那个面包换成就是葱油饼。肉酱、德国香肠、葱油饼，对，对不对？还的名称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很美味啊，吃看，嗯。感觉好像在吃寿司哎、欸！啊？嗯。太大口。我觉得肉酱德国香肠配上墨西哥辣椒。嗯。还不错，画龙点睛。因为墨西哥辣它不会很辣，它是酸酸辣辣、酸酸辣辣这样子。嗯，对，我觉得这样配起来可以。觉得爸爸妈妈好像他在卷饼、嗯，对，卷饼。哦，没有你，没有你，是不是？嗯、你也要哈。阿玉也想拍耶。嗯。而且我觉得爸爸好像他吃的有一点蛮像起司蛋糕。哎、欸，对，有起司哦。因为这上面有一个白色啊，嗯，白色不是一个蛋糕吗？怎么会形容？有一个蓝的白色。好啦，今天就是我做的那个葱油那个什么意式肉酱。葱油饼。而且意式肉不是你们不要吵我，意式肉酱香肠葱油饼。那其实葱油饼里面还可以包很多料，嗯。下次我再做给大家看喽。OK， 拜拜。下次我们会弄别的油，别的葱油饼。对，拜拜。我们会弄得更好吃哟。